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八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个课程呢，是一个小红书胎教音乐一个拉新玩法。然后老八微信是老八767啊。我们老规矩啊，先看一下项目介绍。第一个啊，什么是胎教音乐啊？胎教音乐其实就是一个阿尔法音乐啊。阿尔法胎教音乐啊，其实这就是一个音乐，然后就是给孩子做一个胎教吧。因为现在本身大家这个社会现在把孩子拿的就比较娇贵啊，所以说这个买这个会付费的还是比较多的。首先呢，除了这个胎教音乐啊，老八在这里说一下啊，最近老八也是要准备把这个像宝妈的这一块儿一起拿起来一起做啊，像这个胎教音乐啊，还有这个 AI 思维啊，还有一系列的吧，像这几个可以放在一起做啊，还有宝宝起名什么的，最近网上比较火的，大家可以放在一起做啊。从第一个这个思维开始，到后面的一些宝宝的一些什么的，其实都可以一起做啊。其实这就是一个私域的沉淀了。其实我们这个也是这一部分啊。所以说我们今天做的这个就是胎教音乐吧，这其实其中一个板块属于。其实现在还是比较好做的，因为毕竟小红书还是比较好起量的，小红书。小红书这个流量确实不错啊，它对我们新手啊是非常友好的啊，比抖音好很多啊。因为现在抖音起号确实比较难啊，但是小红书起号现在还是比较简单的啊，所以今年大家很多人都扑在小红书上面啊。然后我们再继续看啊，然后我们找一下对标账号啊，阿尔法胎教音乐，我们可以小红书搜索一下阿尔法胎教音乐，这是胎教音乐啊，大家看一下，像这种的对标账号啊。看这个啊，进群领全套啊，这是钩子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他这个视频啊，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一个东西啊。大家看一下他们的，这是另外一个啊。哎，这还是刚才那个啊，这是另外一个。哎，啊，这是一个啊，我们就看他吧啊，我们就拿他做个我们的对标账号啊。然后群我们这边我用电脑登的，我们就看不见了啊。然后老白也不给大家看了，然后我们直接按照他这个来啊，这就是我们的对标账号，该有的钩子都有啊，该有的视频什么都有，我们就模仿他来就可以了啊。好，然后我们首先这就是我们的对标账号，然后我们继续往下看啊。然后如何变现啊？其实通过好几点啊。然后第一个我们是免费赠送啊，免费赠送的话就比较简单了啊，就是让他们过来免费领取啊。但是我们通过夸克的这个拉新啊，夸克网盘的拉新，每单有个4、5块钱的利润吧，还算不错啊。然后通过拉新之后，我们再卖给他别的东西啊。老八也给大家准备好了一个这个备孕指南啊，这个备孕指南也是可以的啊，我们可以再卖给他们备孕指南，双向收费啊。然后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直接收费，直接收费之后，就是像这个特效音乐啊，我们直接收费多少钱打包给他啊，这就可以了啊，这就是一个简单的项目。然后它而且后期可以沉淀私域啊，沉淀私域，我们在私域里沉淀啊，然后后期还可以给他们卖其他的产品啊。拉一个宝妈群啊这一类的，所以说这个项目还是不错的，因为现在这个它这个东西不跟有些小红书啊，现在小红书你像幼师，它可能这个职业比较固定啊，可能人群比较固定，所以没有什么太大的扩展空间，而且做的人也比较多了。但像这个项目它不一样啊，每年都有怀孕的，每年都有新出生的啊，所以每年都有结婚的，所以它这个客户是一直在无限循环的，所以我们可以一直做，一直积累啊。好，这节课我们讲到这里啊，项目介绍。下节课我们讲我们需要的工具啊。好，就讲到这儿啊。微信号啊，老八767啊。